你好，这里是李博士讲堂，在这里可以听到你所不知道的各国人文、地理、历史等有趣故事。欢迎您订阅频道和点赞，您的订阅是我努力的动力，谢谢。今天的主题是被世界唾弃的社会主义和共产主义有什么区别？18世纪工业革命和自由主义革命的双重革命，奠定了西方社会资本主义和民主制度的基础，推翻了王室和封建国家秩序，开始由资本家和工人组成的新力量填补空白。这些新生力量对有利于他们的自由主义思想充满热情，在资本主义结构下迅速发展壮大，很快开始成为社会的主导力量。这个新时代本该有一个大团圆的结局，主角们和睦相处，从此过上幸福的生活，但实际上它永远不会有童话故事里那种不负责任的大团圆结局。现实就是现实，资本家们开始在资本主义制度下建立新的权力资本，而工人们面对一如既往的现实，不禁怀疑这是否真的是他们想要的自由。在这种令人痛心的情况下，一种新的思想出现了，它让工人们大开眼界，社会主义。社会主义思想在资本主义制度占统治地位的19世纪初开始真正兴起。欧文、圣西门和傅立叶等梦幻般的思想家提出了理想社会主义。这些思想家通常把迎合资本家的情感和创造新的理想社会放在首位，而不是对社会进行严谨的分析。亲爱的资本家们，这位工人每天工作15个小时，却连一块面包都买不起，这太可惜了。让我们一起把事情做得更好，让我们成立合作社，改善工作条件。这是早期社会主义的核心论点。早期社会主义是一种非常和平的思想，与你们所熟悉的暴力社会主义革命相去甚远。这些社会主义思想家实际上试图建立他们自己的社区，试图建立他们自己的工会，试图做各种各样的事情，但他们最终被粉碎，并逐渐消失在历史中。19世纪初，资本家和工人之间的阶级斗争还没有真正发展起来，这些早期的社会主义思想本身对资本主义并没有真正的洞察力，或者说，除了罗伯特·欧文之外，他们只是梦想着一个没有精心设计的理论和政策的理想世界，因此被称为理想的社会主义。因此，面对现实的残酷，他们最终屈服了。但事实上，他们之所以跪下，是为了获得动力。被资本主义摧残殆尽的社会主义，在19世纪中期开始以各种社会主义思想的形式再次复兴，而且愈演愈烈。其中最具影响力的是马克思和恩格斯的马克思主义。马克思和恩格斯带着自己的一套成熟的科学的理论来到工人面前，对资本主义和资本家阶级进行猛烈抨击，于是就有了早期社会主义。被称为理想社会主义时，实际上就是这几人给他起了个理想社会主义的名字。他们要把自己的思想与过去的思想区别开来，所以称自己的新社会主义为科学社会主义。这是什么意思？他们一直在宣传的社会主义还没有经过科学验证，所以他们一直在关注工人的情绪。我们提出的科学社会主义并不只是诉诸情感。马克思和恩格斯在他们的各种理论中都认为，从历史发展趋势来看，当前不完善的资本主义必然会在某个时候崩溃。因此，在恩格斯看来，资本主义社会目前的状况，即工人阶级不断为资本家阶级劳动，以维持资本家阶级的生存的做法，显然是错误的。工人们对科学社会主义的这一理论非常热衷，对其爱不释手。这些追随者在19世纪50年代的欧洲大陆都是非常稀少，但到20世纪初，逐渐形成了一股非常庞大的力量。既然我们只谈论社会主义，那么共产主义又是什么意思呢？正如我前面提到的，马克思和恩格斯是社会主义的巨星。他们在1848年发表《共产党宣言》一书时，称自己为共产主义者，而不是社会主义者。他们认为，一旦资本主义达到顶峰并崩溃，就会逐步向共产主义转变，这将伴随一场无产阶级革命，即工人阶级的革命。届时，胜利的工人将需要自己的国家来迅速发展生产力，而失势的资本家和权贵们肯定会继续反抗。此时，战胜抵抗所需要的是无产阶级专政，即工人对工人的专政。这不是一党专政，而是整个工人阶级控制国家的专政。
在此期间，工人将通过消灭所有仍然存在的资本家和资产阶级，并不断提高人民的生产水平和道德水平。到了消灭掉所有的资本家时，人民自身的生产力和道德水平也大大提高，就会出现一种非常和平的状态。在这种状态下，不存在工人专政，也不需要国家来控制工人。这就是共产党人一直在谈论的人间天堂共产主义社会。这是马克思和恩格斯的论点。在共产主义社会中，已经有足够的工业力量从资本主义中获得，这样就可以实现人人各尽所能、按需分配的原则。因为早已打造浑厚的生产基础，所有人不必那么拼命工作。你可以消极的工作，但仍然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一切，这当然是一个难以抗拒的想法。这就是为什么他们的和平乌托邦社会主义和我们的科学社会主义如此不同。所以他们说，不要叫我们社会主义者，叫我们共产主义者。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开始单独使用共产主义这个词。但我们这些从第三方角度看问题的人可以发现，共产主义也是社会主义的一个分支。在这个社会主义中，有许多不同的流派，不仅有共产主义，还有社会民主主义和民主社会主义，他们都否定工人革命。共产主义最终成为各种社会主义中最激进的一种。共产党人谈论的社会主义和共产主义与常见的社会主义概念有些不同。列宁继承了马克思主义，他把革命后工人推翻资本家和旧统治势力之后的无产阶级专政时期称为社会主义社会。他还写道，共产主义最终是在社会主义过渡时期之后出现的，因此对共产主义者来说，社会主义是共产主义之前的一种制度。最后再总结一下，共产主义包含在社会主义的总体框架中，而社会主义被共产主义者视为共产主义的前一阶段。这就是社会主义与共产主义的区别。然后，正如我们都知道的那样，共产主义最终被抛弃了，取而代之的是修正资本主义，它吸收了共产主义的所有精华部分。马克思可能无法预料资本主义会如此灵活应对，但可以肯定地说，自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以来，以某种方式存活至今的资本主义实际上是在走钢丝。在过去的20年里，资本主义击溃了共产主义和法西斯主义，并潇洒地活了下来。但他们还能走多远呢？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感谢您的观看。如果您还有其他问题，欢迎继续与我交流。我们下期再见。Number 20, Mount Davidson. It is the highest natural point in the city, so hike up and observe the sky with your own eyes. It also gives you views of Twin Peaks and downtown from the top. Number 21, Colt Tower. This wide, slender 210-foot concrete tower is an emblem of San Francisco's skyline. It gives a panoramic view of the city, and the tower is a treat to watch on clear moonlight nights.